对对，是的，是的，卸载了，卸载了，卸载了。月亮，月亮，这是我的月亮宝宝啊，好蓝呀，他的眼睛，深蓝深蓝的。上午好啊，今天就这么结束了吗？今天，哇哦，哇哦，半颗糖，半颗糖。别凶人家，你别凶人家啊！不要凶他，别凶人家。这个是我家的小冤，这个是我家的小黑啊，小黑宝宝。卖的猫，不是卖猫的直播间，卖猫的直播间呢，他们都是几个月的、2个月的猫猫、3个月的猫猫。这些猫猫呢，我是开的一个宠物店，楼下呢是洗澡的，给猫猫洗澡的。然后呢，楼下是卖的这个猫猫用品的，楼上的呢是这个撸猫馆、撸猫咖馆、撸猫的，不是一个卖猫的直播间，谢谢你们的理解，你是撸猫，撸猫的，对，这个是我们家的这个水，这个是我们家的这个，咋了呀？这个是我家小黑。对，老猫，它们都4、5岁了，有些呢是绝育过了，不是卖猫的直播间，都是一只成年猫猫。这是我家小月亮，啊，有想喂的话呢，咱们可以喂它们，给你们提供的这个，给他们来上一口吃的。他们上午吃2次，他们一天吃2次啊，上午的时候是10点半给他们吃1次，晚上的时候呢是8点半吃1次。在直播间呢就和你们互动啊，和你们说说话呀，聊聊天呐，喂喂猫呀，开个小直播呀，就这样子。奥迪，这个是我的奥迪宝宝啊，奥迪，我的小奥迪，这是一只曼吉康，我有一只3岁的蓝猫没了，蓝金，我们家也有一只小蓝金。蓝猫，这个的就是我家蓝猫，翠花，翠花，生病了吗？这是我家翠花，我们家也有一只小蓝金，蓝叶，那个蓝金跑哪里去了？那个小蓝金，这个是我家的蓝翠花，奶油。来过来，美男子。奶油，我的小奶油，这没看见奶油呢，啊，没有看见奶油呢。南瓜，这是我的南瓜宝宝，南瓜，我的小南瓜，这个很聪明啊，这一只。奶油嘞，南瓜。这是我们的南瓜宝宝，南瓜，那是我的奶油啊，我去帮你找一找，行不行？小蓝金，我的小蓝金，它是不是藏起来了？跑哪里去了？没见它呀，不知道跑哪里去了。我的小奶油，我的奶油宝宝，奶油，
我的小奶油。呀，哎，他这跑哪里去了？我的奶油宝宝躲起来了，这不在这里呢。来，过来，来过来，宝宝们过来。怎么可能会跑出去呢？这不在这里呢。我不是卖猫的直播间，蓝鲸这一只，差不多的一只是吧？它跑不出去的？来下来，来过来，宝宝，我的那大一点，大一点，是体格大一点吗？来上来，下来，这是小蓝鲸，长得特别的小玲珑，是不是？它超级的乖啊，这一只，骨架大啊。它不是新猫，它在这个地方也2年多了，2年多了。这是我的奶油宝宝，它有时候它比较胆小，它老是藏起来，它老是窝在那个窝子里面睡觉。看，是不是很乖，小奶油啊？大家上午好啊，欢迎你们走进毛孩子们的直播间。奶油，奶油宝宝，非常乖啊，它。这是小奶油，这个是我们家的大长腿这一只啊，这是大长腿，这个是我家包子，这一只呢是我家包子，这是一只鹰长，它在这里呢，包子小包子，这个是我家煤老板，这一只呢他喜欢挖煤，他是个煤矿工人啊，虽然说他是煤老板，但是他拴了一双白手套，给流浪的小猫，这是我们家的美老板，每只呢他们都有名字啊。咱们是一个纯情怀投喂的一个直播间，喜欢哪只咱们喂哪一只啊。甜妹儿，甜妹儿，咱看看这只小猫来。大饼，你别抠人家大饼行不行？大饼，你能不能不要抠人家呀？我的饼子，对，这一只呢是个小矮脚，在这里呢，这，这个是个小矮脚，它叫小甜包包。这只你们知道这是一只什么品种的猫不知道？啊，宝子们，这是一只曼吉康啊，曼吉康猫，不说错了，这是一只拿破仑。那个是曼吉康，那一只，那是我家奥迪，我们的奥迪。甜妹儿，今天我的状态怎么这么不好呢？头蒙蒙的，哎呦！今天能点到2万赞不？啊，姐姐们，喜欢丑的。妹儿，人家都是喜欢漂亮的，你怎么喜欢的不一样呢？都喜欢丑的呢？啊？默呢给大饼一个眼神，这个大饼就老实，他一点他也不老实，他老是喜欢抠人家啊，他老是喜欢扒拉人家。这是小甜包。上午好啊，哥哥们、姐姐们，我的小仙女们，我的王子们，我的小少爷们，你看，他超级喜欢抠人家，他特别爱抠人呢。大饼，这现在不知道咋回事了，他之前他不抠啊。大饼去小黑屋里面去吧，来吧，黑屋里面待一会儿啊。来，过来，去里面先玩一会儿啊。就他太喜欢抠人了，我把他关起来了。他们老是抠人家，啊！
哎，你别舔毛了，别舔毛了，舔的一肚子都是毛。它不老爱干净了这一只。上午好啊，欢迎大家，美好的上午，咱们从小猫的吃播开始啊。咱们是一个互动，咱们是一个娱乐，咱们呢是一个投喂的一个直播间。一个墨镜呢，再给宝宝呢撸上一根毛条，一个兔子，咱们给宝宝呢扣上一个罐罐。大饼呢躲起来了，我给它关起来了，因为没有人喂它，它还老是喜欢抠人家，影响我的工作。它老是扒拉它，有时候呢，它两个老是打架。关注了。你喂不喂？对，它超级乖的啊！欢迎我们钢琴姐姐，欢迎。这个小钱包是真可爱啊，老乖了，性格可好了。欢迎我们黄师傅，来摸摸猫头来，甜妹儿会哄人。妹儿，摸摸甜妹儿头，咱们呢吃喝不用愁。欢迎我们黄师傅啊，专业套狗。套狗干嘛呢？专业套狗啊？套狗是干啥的？专业套狗。这个5岁了，这只5岁了。我们家的猫呢都没有什么才艺啊，没有什么才艺。你坐好。走一个大饼，又来一个大王。你看看，你真的是，你这样抠着我，你让我咋直播呢？啊？你来播吧，行不行？你这会站起来，你还是会干啥？啊？你会拜年，你来播吧，行不行，大王？老是抠人家，什么才艺也没有，就知道抠人。这个不是小吗？这个不是小，对，他老是喜欢抠人，大饼抠完了你也来抠，啊，有点过分了啊。甜妹儿小甜妹儿，可爱的甜妹儿宝宝。甜妹儿，你趴在这个地方吧，来，趴在这个地方，我抱你一会儿，行吧？来，我的妹儿。好，趴那里吧。最喜欢甜妹了，她很漂亮，她的颜值很高。好，坐下吧，她很听话的，看见没有？她超级的乖啊！我最喜欢看甜妹，真漂亮，哎呀，别抠我，你别抠我，你不要抠。上午好啊，我的宝子们，有什么话呢？咱们可以扣在公屏上啊。我这个直播间的什么都没有，就猫多啊！哎呀，你是真干净啊你是真干净，你别舔了，啥都没吃上，还老是舔，你啥都没吃上，你是舔啥呢？啊？闷的还有2个罐子没吃呢，昨天他妈妈给他撸了两个罐子，他还没吃完呢。妹儿。妹儿，你不要被外界的声音所打扰，行不行？你是一个有定力的猫猫，可以吗？你上班的时候，你能不能精神注意集中一点，不要给我东张张西望望，啊！你东瞧瞧，那西望望。
除了你喜欢甜妹，咱们直播间还有别的姨们喜欢这只猫没有了？啊，姐姐们，小甜包包，眼睛的瞪得贼大啊！哎呦啊，妈儿，你都盯在这个地方，你不动一会儿行不行？我看看你能不能坚持10秒钟，好不好？来，1、2、3、4，你看他就只能坚持4、5秒钟，他就不行了，他坚持不住了。你别动行不？他说我不要。妹儿，乖死了，我的甜妹儿！哎呀，握个手来，握个手，来嘛，别那么小气，行不？你别那么小气，可不可以？握个手来。哎呀，还得和他商量啊！人家不同意，你不能拉人家手啊！她毕竟是女孩子嘛，你得给她商量好了。向阳而生，流量现在也没有了呀，大饼哥哥。小甜包，你看我这个直播间整天都是，也不多也不少，整天都是50、60个人。你不管你咋播，你就是不说话，他还是50、60个人，他也不多他也不少啊，整天都这样子，也没人说话，也没有人点赞，也没人吭声。哎，还不敢说，一说还掉了几个人，成30几个人了。小甜包宝。妹儿，欢迎我们秀姐姐啊！欢迎大家。今天怎么这么不在状态呢？今天曝光度也没有了，很多姐姐们又刷不到我们了，是不是甜妹宝宝？甜妹，我的小甜妹。小六六，哎呦，小六六来了，哎呦啊！欢迎小六六，小六六，小六六，小巴巴。啊，六六，今天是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甜妹儿，撸猫头。露小猫头，你别跑，天幕展示个才艺吧，给你的小六子展示个才艺。
他说我填个微博给你看。今天我们家的猫都好懒呢。今天上午他们都无精打采的，也不知道咋回事。我呢也不在状态，我们家的猫也不在状态。来，孩儿们，你们都干嘛呢？你们都窝在那个地方是干啥呢？都是无精打采的，啊！哎呦，我的天老爷爷，我就打开一个猫盆儿。这不都跑来了，懒猫猫，欢迎大家啊！小六也不吭声了，我的六，小六六是喜欢小月亮的，他喜欢小月亮，小六六。上午好啊，哥哥们、姐姐们，我的小仙女们，我的小王子们、小少爷们，美好的上午，咱们从小猫的吃播开始啊！能点赞，咱们点点赞，谢谢我们田女士姐姐，谢谢我田姐姐，美丽大方、优雅的田女士，哎呦啊，太好了，欢迎你啊！谢谢你送来的星星，来吧，替你的撸撸猫头，撸撸猫头，撸这一只吧。行不行？这是我的甜味宝宝，欢迎大家，萨瓦迪卡，欢迎大家，我的小甜包，谢谢我们田姐姐的星星，来握个手来，甜妹，他不想握，那不握就不握吧，管他呢。月亮，月亮。田姐姐，上午好啊！大胖猫，有好几个是大胖猫，给你看看这一只来。你喜欢看大胖猫吗？啊，你喜欢那种胖胖的、肉乎乎的？这是我家甜妹儿啊，这是小甜包，猫猫甜妹淘，咱们的万事不用愁。这是我家甜妹儿，大王，你看这只来，上来，这只呢是我的大王，它在这里啊，大王，我的小大王，对，你两个做个伴儿啊，你两个趴在在一起啊，这样的播起来呢会更有画面感啊。这是我的大王，哎呦，你们两个真是天生一对儿啊！天上一对儿，地下一双。好不好看，姐姐们？左边的是小甜包，右边的是我家大王吕布，般配，是不是啊？甜妹儿，往这边靠一靠，来，甜妹儿，你看我来，我的妹儿。他有点嫌弃大王啊。大王很酷的啊，乖不乖？甜妹儿，滴，小滴滴。小稀饭，对，这边还有很多呢。这个是我家元宝，这个是元宝啊，这是元宝，对，小元宝。干脆我下播吧，还有5000赞，咱们都到2万赞，行不行？姐姐们，咱们努把力，加把油，能点赞咱们点点赞啊！哎呀，播着不想播了，都。妖精，
这是我的妖精宝宝啊，妖精小妖精，昨天你都没喂，没喂就对了，没喂就行，南瓜，这个是我的南瓜宝宝，南瓜，再看看南瓜吧，南瓜，我的小南瓜，它在这里啊，南瓜，叫姐姐，我叫不回来，我叫不回来，南瓜，这是我的南瓜宝宝啊，叫姐姐，南瓜。乖不乖？我们的南瓜宝宝，南瓜，我的小南瓜，欢迎我们球球姐姐。这个是我的小月亮，这是小月亮，月亮宝宝。这个呢是我的小妖精，这是我的妖精宝宝。月亮，你别挡住我的镜头啊！月亮，妖精，这个是小妖精啊，妖精，我的小妖精。这个是小南瓜啊，月亮，这是我的月亮宝宝。你要喂谁呢？我们的球球，我们的小球球。南瓜，这是我的南瓜宝宝。一个眼镜呢，给他们吃上一根毛条。你要喂谁呀？啊，喜欢哪只喂哪只？喂南瓜宝宝。好嘞，南瓜。你看它多乖，南瓜。南瓜，我的小南瓜，来吧，南瓜，上来。南瓜，哎呀，你上来，你来呀，你来，南瓜，南瓜，来过来，南瓜可有灵性啊，南瓜叫姐姐。哎，真棒！叫你球球姐姐。好嘞。我给你开罐子，开毛条了，你别叫。太聪明了。你看它的聪明毛多长，你的聪明毛怎么掉了？南瓜，你的聪明毛怎么秃了？它之前它的聪明毛可多了呀，你的聪明毛怎么就成几根了？啊，南瓜，谁打你了？给你的聪明毛也打掉了。来吧，吃吧。怎么看起来稀里呱唧的？啊？聪明毛怎么掉了？聪明毛。欢迎南瓜的妈妈。我南瓜的妈妈来了。我青霜姐来了，哎呦，我老佛爷来了，来吧，这个是我的南瓜，你的聪明毛怎么少怎么成这样子了，这么稀呢？欢迎我青霜姐姐，上午好啊。甜梦的还有2个罐子没吃呢啊。这个是我们的南瓜，南瓜宝宝，上午好啊！欢迎我的雨蝶姐姐。这是南瓜，它会撒娇啊，它超级会撒娇。来吧，哎，你别咬，不要咬，哎，你别咬，不要咬着不丢开，不松口，好不好？这是我的南瓜宝宝，吃吧，再挤捋，这个没了，哎，对，真棒，啊，舒服没舒服？南瓜，舒服没有？谢谢我们青霜姐姐送来的一个点点星光，南瓜，叫姐姐，南瓜，
南瓜嘴巴特别甜啊，它会撒娇。南瓜，走吧，咱把昨天那个甜味的罐罐给喂了，行不行？欢迎我们雨蝶姐姐，欢迎，摸摸南瓜头，咱们呢万事不用愁。感谢我们雨蝶姐姐给南瓜呢送来的星星。南瓜收到没有？南瓜啊，他把它收到了，行，谢谢你啊，谢谢我们雨蝶姐姐，感谢你的爱啊。这个是我家南瓜，这个是我家妖精，这个是我的小妖精，它们都是一只短毛金渐层。南瓜呢是个话痨，它不爱说话，它有点害羞，这一只有点内向而已啊。这个是我家小月亮，月亮，这个是我家小月亮宝宝，月亮在这里。这个是我家贵妃，我的小贵妃，她在这里。收了，那不收又过期了，还被你骂。这是我的包子，我的小包子。月亮是免疫猫吗？月亮不是免疫猫呀，哎呦，月亮不是免疫猫，月亮是一只金渐层。慢点，哎呦，你慢一点。这个是我的小月亮，这是月亮宝宝。月亮，你别睡，谢谢我们球球姐姐送来这么多小星星。哇，这是啥意思呢？送给南瓜的吗？南瓜，姐姐给你送了小星星。南瓜，叫姐姐。哎，好嘞，他把它收到了。行，谢谢我们球球姐姐。月亮你也要呀，月亮，他也要小星星的。月亮，南瓜呢？给我回家吧，南瓜，给我回家吧。哎呦，你知道南瓜是谁喜欢的吗？南瓜，你喜欢它，你就多来喂它，行不行？给它吃个罐子吧，南瓜。这是我的南瓜宝宝啊，南瓜呢给你回家，那个不行啊，南瓜有姐姐。呀，月亮好可爱，对，它超级乖啊。给包子吃个罐罐，来，包子哪去了？包子在这里啊，包子，来，包子，给包子吃个罐啊。包子，这是我家包子。这个不可爱吗？我家包子在这里，这是一只鹰肠啊，甜妹还没吃呢，我以后就给甜妹搂2个啊。甜妹，我的小甜妹，这不在这里呢。这是我的包子，这是一只鹰肠啊。球姐姐，你有多喜欢南瓜呢？告诉我来。啊？有多喜欢南瓜？包子的胡须也特别好看啊，是吧？你看长长的，非常潇洒啊。它这个特别的内敛啊，这一只它不争也不抢啊，人家包子特别的有素质有礼貌。就像是别人我在它的旁边喂别的猫，它也是只是看看，它不抠人。包子啊，很乖的包子。哎呀，你别抠人家小鸳鸯，你别抠它。这是包子啊。大家上午好啊，美好的上午，咱们从小猫的吃播开始。你说我就这会我就犯困了，这会你家猫我都喜欢，就是呢记不住名字。哎呦，你多来看看它就记住名字了，行不？你不来，刚才我就困了，我播着我都差点睡着了。这个是我家包子啊，这是包子宝宝，这个是小妖精，这个呢是小妖精，这一只它妖里妖气的这一只，它的眼睛特别大，你就记住，眼睛大的就是我家小妖精，这不这一只，它的眼睛会说话，它会勾活啊，这一只呢是我们家三花界的刘亦菲，这是猫界中的王昭君，这一只啊，这是我家的汤圆，小汤圆，是吧？在这里呢，啊，漂不漂亮这一只啊？这是我的汤圆宝宝啊，汤圆，这个是我家梅老板，这是梅老板，走吧，我把昨天那个甜味的2个罐子给你喂了啊。这是我家甜妹儿，来吧，
看看你这只你喜不喜欢这一只？啊，我的球球小姐姐，这一只。甜妹儿，来。刚才那只呢是王昭君，这只呢是我们家的貂蝉。貂蝉，看见没有？帅不帅？这一只？你的哇哦，颜值好高，那必须的啊，那必须呢。这个是我们家杨玉环这一只啊，这是杨玉环，这是我们家的玉环宝宝，玉环姐姐这一只啊，杨贵妃，贵妃，这是贵妃，看见没有？有点眼屎，我还没擦呢。来，给姐姐呢，给姐姐来上一个最高礼仪，行不行？妹儿，江湖规矩啊。这是小甜包，看，你又爱上了包子，又爱上了我家的南瓜，又爱上了我家的小甜包，这个咋办呢？见一只爱一只，来吧，我的包包，我的小甜妹儿啊，喜不喜欢这一只啊？啊，点点赞啊！欢迎大家。这完我就把昨天那个罐子给我家妹儿给吃了。这只很干净，超级干净啊！这只特别爱干净，这只它超级的会打理自己啊，它把自己的毛舔的是白净净的啊。这只很爱干净，那必须的。这只小钱包啊，要颜值有颜值，要才艺有才艺啊！想不想亲它一口？我就问你，想不想亲它一口？啊？能忍住不亲它吗？想带它回家？那个咋弄的？你都把我家猫狗都带走了，那个咋弄的？他们是打工猫。主播，你离开一下，让我来。你快点来，我等你吧。我等你，你快点。风里雨里，我在汝州等你，好不好？来，妹儿，你是哪里的？来，咱给咱们的姐姐呢握个小手，行不行？妹儿，你别这样子，你别那么小气，行不？快点来。来，握手来，妹儿，我在江苏好远呢，那不太远了吧？我在河南，我在我的大中原，中国的粮仓，来吧，你好，有空了到我们河南来玩，我们的河南洛阳牡丹，我们的开封啊，万岁山，都老美了啊，我们的汝州，我们的猫馆，欢迎你啊！哎呀，帮当一个，哎呦啊，忍不住就要亲一亲，是不是？中国人呢讲究这个礼仪之邦，礼尚往来。你有亲亲，我们甜妹呢也有亲亲。甜妹快过来，来妹儿，来吧。妹儿，我们。你别套了，行不行？你别都把我家猫给套走了，那个咋弄的？妹儿来，给你姐姐亲一个，来，预备，3、2、1，哎呀，好了，一个甜甜的亲亲送给你啊，祝你呢天天开心，天天快乐啊！来，给你吃个罐子来。哎呀，你别喷我一脸呐！你真的是呀！你不讲武德呀你别喷行不行？我在底下播，你在上面喷啊！你像个洒水车一样的，喷雾器一样的。谢谢关注啊，谢谢。这咪呢也是我的，怎么都成你的了？这不都成你的了？有空的时候来喂喂他们，行不行？咱们是一个投喂的一个直播间，云投喂，云认养啊。喜欢哪只，咱们喂哪只啊。咱们纯情怀投喂啊，我的宝宝。这个是我家奥迪，这是也是一只小短腿。这个是我的奥迪宝宝，奥迪，我的小奥迪。吃的是一个罐罐，一个湿粮的一个罐罐。罐罐呢不在于大，而在于精而在于它的精髓啊。在于呢它的品质，在于它的口感。这是一个帕特的一个罐罐啊，这是一个牌子的。喜欢哪只带走哪只，你干脆把我带走吧，行不行？
主播呢能洗衣，能做饭啊，还能哄你们开心，还会给你们养猫。谢谢我们球球姐姐。这是我的甜妹儿，小甜包包。你叫啥呢你？你不要叫，你不要叫。这是我的奥迪啊，这是我的奥迪宝宝，奥迪，我的小奥迪。这也是一只小短腿啊。来吧，给他再吃一个。这是我的甜妹儿啊，甜妹儿，我的小甜妹儿，马上2万赞了，咱们一起呢戳一戳啊！我也想买这个，家里有狸花猫了，我也想买这个，家里有狸花猫。你吃怎么掉人家头上去了？你这家伙，你看掉人家头上去了！哎呦啊！你好，欢迎光临。萨瓦迪卡，欢迎大家，欢迎走进直播间的每一位哥哥姐姐们、小仙女们、小王子们、小少爷们、我的姨姨们、王子们、我的小哥哥们啊，点点赞啊！这么可爱，这是一只这个，这不是我的，这是我们晴双姐姐的。球球，你没有猫吗？你没有猫吗你？这是我的小仙宝宝啊，这一只呢是我的小仙宝宝，小仙黄小仙，也可以呢叫它许仙。家有3只，你还是对我家的猫呢，还是这么的情有独钟啊？你变心了啊？你变心了？你家的猫会吃醋吗？你在外面的朝花引蝶的银渐层，来，这是我家银渐层，它不在这里呢。你演得好呀，金渐层、银渐层、金元宝、银元宝、金银财宝到你家，这个是我们家的，这个是银渐层，贵妃，帅不帅？这漂不漂亮？贵妃，他们说这个银渐层很邪恶，他也不邪恶呀，大胖脸子，胖嘟嘟，肉乎乎的，像不像地主家的傻儿子？这一只，这个叫贵妃。这个是贵妃宝宝，南瓜，这个是我的南瓜宝宝，你怎么有眼屎呢？天天给你擦也擦不净吗？南瓜，叫姐姐，南瓜，你摸谁头呢？你这摸又开始摸头了，又开始受不了，又开始耍小心心了，又受不了了。南瓜，叫你姐姐，南瓜。这是我这是南瓜，它就会撒娇啊。谢谢我们球球姐姐。这个是摸摸它吧，也摸摸它，摸摸我也贵妃。这是我的贵妃宝宝，贵妃，我的小贵妃。南瓜说想跟我走，那咋弄呢？南瓜，你去不去？他带你走，你去不去？你这个家伙啊，我亏待你了，动不动就变心了又跟人家走。这是我的南瓜宝宝啊，这个咋弄呢？他非得跟人家走啊！你这个没良心的家伙！这是我的南瓜宝宝，这是我家美男子啊。这一只呢是我家美男子，这只呢风度翩翩，玉树临风。这是我们家的。这是小美男，你别跑啊！看你一眼，你真的是你都跑了，你这家伙真不讲武德呀！过来，这是我家德文，让南瓜今天出发吧，来我家。哎呦，这只要把它带走吗？这只你要不要？这一只，这只要不要喂一喂？这一只，这一只，好不好看？我相信呢，你演过德文，肯定呢也知道这个的水平，这一只，这只的含金量，这是我们家的蛋卷啊，蛋卷外星人，蛋卷，土猫，蛋卷他给你吃个猫条，走吧，我的蛋卷来吧，外星人，来吧，我的蛋卷，外星人那个外星人。
你们都乖一点，乖一点啊！蹲在这个地方，我去给你拿个毛条吃一吃，塞个牙缝，润个嗓子啊！下午好啊！下午好，上午好，晚上好，姨姨们、公主们、姐姐们。耶，猫呢？蛋卷过来，蛋卷，你怎么跑了，蛋卷？蛋卷来，蛋卷，给你吃东西呢，你怎么跑了？来，来过来来，蹲在这个地方，好不好？蛋卷，来，这个叫外星人啊，外星人。你别抠人家，不要抠他，行不？啊，大家上午好啊，欢迎大家。你看蛋卷吃的可乖了，特别会吃啊。这是蛋卷，你妖精，你别抠你，妖精，你别不讲武德啊！哎呀，养了一只金渐层，养了一只银渐层，养了一只德文，你也挺会养呀，啊？你们家那个德文是啥颜色的？吕布。哎呀，你别哭，来，给你吃一个。家里呢还差一只南瓜。小黑，来。确实是差一个南瓜。那个你要不要？那个你要不要？这个给你吧，这个。啊，这个给你吧。这个没了，给他嘬一口，来。啊，这个你要不要？这个你要的话抱走吧。这一只。啊，这个是小樱桃，这一只。这个是小樱桃，这是樱桃。这一只啊，这个是小樱桃啊，这个是我的这个呢是我的小月亮，月亮宝宝，小月亮，我家婆婆呢，婆婆快来，婆婆，谢谢我们求求姐姐，这个是我家婆婆，这也是一只银渐层，婆婆。马上2万赞了，姐姐们，2万赞我就给他们加餐了啊！欢迎我们叶姐姐，婆婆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，婆婆，头上还沾着猫罐子呢，婆婆，你今天是咋了？我不是卖猫的直播间，这个是美短，在这里，咱是一个喂猫的直播间啊，咱们给孩子们呢。这个呢，加个餐，润个嗓子，这个塞个牙缝，他们一天吃2次。咱们在直播间呢，给他们这个想喂的话，可以喂他们啊。这是我家美短，这是一只起司美短。还有那只美短呢？美短。哎，那只跑哪里去了？那一只美短，是吧？在这里呢。小美。这一只，看，在这里呢，这只可爱吧？这一只也很漂亮，它很胆小啊，这一只，它好看，戴个眼镜就更漂亮了，戴个眼镜就更好看了，给它吃个条子，看是，给它，你这个，呀，你们别打了。小美，这个叫小美啊，小美，那来吧，那个不好看吗？你能不能公平一点呢？啊，你就不能公平一点吗？2个美短，你都不能一人给一个。这也是我家小窝，这个是她的妹妹啊，这个是姐姐，这个是妹妹。来，这是姐姐，这个叫小窝，这个叫小美
小美，一个姐姐，一个妹妹啊，吃吧吃吧，来，小美好看，哎呦啊，小美，来转过来，小美，我的美眉，欢迎我叶叶姐姐，这个是小美，来吧，她是一个花臂呀，看到没有？她一个腿呢是白的，一个腿呢是花的，来吧，小美，哎呀呀呀呀！别打人家，不要打，你快吃呀，美。那小美好看，你们都喜欢颜值主播呀，啊，都喜欢漂亮的。那我家的丑猫呢？那我家那么多丑猫咋办呢？谁喂呀？啊，都喜欢喂那个好看的。那我家那些不漂亮的猫咋办呢？谁来喂它们呢？来，这是我的小美宝宝，上午好啊，姐姐们，谢谢我们球球姐姐，感谢你的爱。球球，对南瓜呢是没有抵抗力吗？啊，是不是啊？妖精，你别顶人家妖精，你别顶他，快吃吧，快吃吧。哎呀，妖精，你差点给人家顶掉了，还好我抱住了。你这家伙，你差点给人家顶掉了。哎呀，你这熊孩子，你家就没有丑的？有啊。我家也有丑猫，他差点给人顶，还好我抱住了。哎呦，欢迎我家樱桃啊，樱桃姐姐，吃吧，这个叫小美啊，快来，欢迎我芝芝姐姐，欢迎。有丑的呀，这一只都没人喂啊，这一只都没人喂。这是我家疯婆子。这是我的小美宝宝，小美，可爱的小美。上午好啊，哥哥们、姐姐们、小仙女们、王子们、小少爷们。这是我家小窝，这一只它就有点眼屎啊，欢迎我们家茅台姐姐，这个也没人喂，这个是我家可乐啊，这是可乐宝宝，这个也没人喂，这是我的小仙宝宝，小仙，我的黄小仙，他在这里2万赞了，我去给他们加口吃的啊！2万赞了，我去给他们撸上一口吃的，姐姐们，欢迎大家啊！欢迎姨姨们，点赞暴富，点赞发财，点赞好运来。这是我的大王。这个呢是我家大王啊，这是我家大王，他超级能吃啊，这一只，这是大王，来吧，我的孩儿们，叮个铃叮咚，请你快点把门打开，来吧，吃一口来，哎呀，吃吧。欢迎你们啊！我去吃饭了，下午见。行，你去吃饭吧。感谢你的支持啊！马上2万赞了，我就给我自己点到2万赞，行不？啊，我的球球姐姐呢？此时此刻怎么不吭声了？啊，沉浸在我的猫群当中啊，无法呢自拔。嘛，这才是冰山一角，还有很多的没有来呢。这只是呢其中的一部分，还有很多猫，它们都在摆烂，都没有来。上午好啊，哥哥们、姐姐们，我的小仙女们，马上2万赞了，咱们一起呢戳一戳啊！
谢谢姨姨们的支持，谢谢谢谢。上午好，谢谢我们球球姐姐，谢谢我们叶叶姐姐啊，我的大饼哥哥。美好的上午，咱们从小猫的吃播开始，有什么话咱们可以扣在公屏上啊。咱们呢是一个纯情怀投喂的一个直播间，喜欢哪只咱们喂哪一只啊。感谢支持，感谢陪伴。叶叶姐姐，叶叶小叶叶。叮个铃叮咚，请你快点把门打开啊！欢迎我们缘分姐姐，欢迎大家。你看我们那个清爽姐姐，扭一圈就跑了，扭一圈就跑了，打个卡就丢了，失踪了。这不都中午了，还去吃饭呢？我就吃饭去了。欢迎我们缘分姐姐啊！大家上午好啊！欢迎大家。黎黎，欢迎我黎黎小姐姐。你们都喜欢哪种猫猫呢？啊，我的宝子们都喜欢哪种猫猫？这个样子看起来，它们像不像水里的锦鲤呢？像水里游的鱼一样的，哇，好漂亮啊！太美了，这个画面。虎爸，点个2万赞不用点了啊，点2万赞不用点，咱们歇一歇啊！感谢关注啊，感谢。有丑的呀。主播就很丑啊，有丑的。我们家大饼也很丑，大王也很丑，主播也很丑。主播呢也没才艺，不敢露脸，可丑了。感谢你们的关注啊。那个短毛的三花需要多少钱呢？我不是一个卖猫的直播间啊。不卖猫，不是一个卖猫的直播间。欢迎我球球姐姐，我给我球球姐姐呢再看看那个啥，我有事出去了，我晚点来，下午再来，我一会就下播了，马上就下播了，好不好？下午2点的时候呢，我再给你下午2点咱们再开播，我也要下播了，10点10分我就要下播了，谢谢啊，比个心心，爱你，祝你呢越来越好，谢谢我们球球姐姐的支持啊，谢谢。好，记得把南瓜宝宝呢给我，你换一只吧，行不行？你怎么能要我家南瓜呢？下午来再说，好不好？下午来再说啊。我也要下播了，我到这个10点10分我就下播了。欢迎我们边贤姐姐啊，下午来，好了，下午2点我就开播了。上午的8点到10点，下午的2点到4点钟，这是我的直播时间。谢谢你们的支持与陪伴啊！谢谢。我们在意，下午我们在意啊，我的小姐姐们。南瓜，小南瓜，可爱的南瓜宝宝，你要谁不行，你要我家南瓜，真的是。你要谁不行，要我家南瓜。南瓜，我的小南瓜。行了，姐姐们，我要下播了啊，下播了，咱们下午见啊！谢谢我们球球姐姐，欢迎咱们这边每一位哥哥姐姐们对我家小魔那份支持、那份陪伴、那份守护啊！下午见，拜拜，宝子们，下播喽。